但是为着啥有来有冷的时机，嘛是爱打拼，希望总有一天成功找着我来。好佳在身边有人相随，我若是咱妈妈袂当做伙事人，输赢虽然一摆已经是寒天，但是咱的感情亲像热天。 希望总有一天成功找着我，好佳在身边有人相随。我若是咱妈妈袂当做伙事人，输赢虽然情嘛已经是寒天，但是咱的感情亲像热天。这个过去吗？过去吗？有啥物快乐，咱斗阵欢喜。 相爱为啥物无通爱，通无我爱你？因为咱的感情亲像热天。小小姐，有啥物快乐，咱斗阵欢喜。若有烦恼，互相安慰。啥物无通爱，通无我爱你？因为咱的感情亲像热天。 亲像热天，愿我们的感情亲像热天。谢谢。感谢你们。大家好，我是许富凯。 我要举办啦，想你大家说一声啦，对不对咯？大家好。好 ，uncle， 对，大姐你要注意安全哈。我们那个所有的这些工作人员非常的辛苦，我们给他一个热情的掌声，谢谢。对，好，接下来呢，带来第二首歌，这一首歌呢，是之前民视8点档的片头曲，叫做《跳你的心》。希望你们手机的那个手电筒把它打开好不好？对，虽然已经很多人关了，但我觉得那个更多更漂亮。来，手电筒哦，我自己还有我这样没有你，被心有牵起条路叫做人生。你陪我讲心情，你陪我看风景，你陪我去探听天空的原因。来，双手举高，天顶的月，听过我这人的情话。哦，对对，像世人变化就多，我真想想要飞，听不是的，连路脚若是的，幸福才会飞。我行行到命，我看袂孤单。
受伤的过去，画出一张一张美的风景。我听你入心，你爱我，这用心所爱，着人的参与，就是为着甲现在的人欢喜。这么多年来，傅凯真的是太棒了，太优秀。从《明日之星》变成我们的 super star 出道以来，8年嘞，8张专辑。哇，你2张算下来，哪位公关即将出道，我应该是背回开始。没关系，你现在，那你出道10年，因为你现在看起来只有18岁。谢谢。哎呀，真的是太棒了！我们傅凯的歌声好不好听？热情的尖叫声。好久不见，对，我们在宜兰合作过很多个场子，但是傅凯应该是第一次在礁溪演唱吗？对不对？啊，对，第一次哈。那您知道这个地方，您知道你站在什么上头吗？这个是，您要不要摸摸看？来跟他讲，这个是什么？海围沟，对，我们的温泉沟。哎，待会儿你可以坐下来，把鞋子脱下来，一边泡脚一边唱歌，感觉搞不好会更温暖哦。哎，真的是温暖的温泉沟，这是每一年每一年12月这个季节，虽然这个天气来讲是寒冷的季节，但是对宜兰人来讲是温暖的季节，所以我们会整个启动一系列温泉季节的活动所以即马咱听到是除了顶礼拜，我们有请人采集演完台语节所以要先来分享才分享。幸福的温度，因为你的温暖歌声在加分。谢谢。所以很棒。等一下，如果你不赶时间，留下来泡温泉。宜兰礁溪的温泉是全台湾真的数1数2，无色无香，矿物质最高的美容养颜，更符合你奔波工作这么忙碌最需要放松一下，对不对？因为我知道，听说你现在很厉害吗？歌而优则创作，现在词曲创作自己都会来了，还是有，真是出家始终老人。我知道你现在好像又展现了另外一个长才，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是什么？最近呢，这2个节目的主持，第一个呢叫做黄金年代，每周日华视晚上8点，然后呢由我跟彩华姐还有熊熊大哥一起主持的，对，可以听一些好歌，然后看一些很触鼻的短剧。对，黄金年代，对，我们看看傅凯在主持界的处女社之一，是另外之2呢？另外一个是中天综合台的每周1到周3，然后晚上9点到10点的一个直播节目。叫做直播嘞，对，那是益智节目，叫做《金牌喜剧 Money All for You》。All for You， 所以可见我们傅凯也是 IQ 120以上的，才能够主持益智节目是，而且反应要超快的本人都在旁边念题目而已对，你看看，来，老天爷天降甘霖，是，给我们遇水则发，所以我们记住傅凯，歌而优则创作，创作而优则开始主持，所以呢，我们祝福我们的傅凯呢，在主持的这个区块能够登峰造极，好不好？既然来到了我们这个充满了怀旧氛围的汤围沟，我知道我们傅凯不管新旧都难不倒你。刚刚是您很多的新歌，那音乐来符合我们今天的怀旧风。不要，因为我知道这以前木材深夜集散地，大家来这里听他喜欢泡温泉，喝 sake， 人生意。我小时候还真的有唱过朗卡西，真的，很小的8岁的时候。是的。原来你的8岁出道就是这样来的。哇，sake 出来操纵。你有男朋友跟我说把sake吸满水比那个比谁家蛮大的呢。好，那赶快呢，我们用傅凯美丽温柔歌声来让我们老片说，不要再
在下了，我们要听傅凯温柔歌声，怀念怀旧的歌曲，好不好？那接下来为大家带来什么歌曲？他已经去了主曲哦，非常符合今天晚上的我们的应该说台语系的怀旧风，对不对？是的。好，那掌声欢迎傅凯带来的台语歌曲。好，来大家，我们用念力，让这场雨停下，好吧？谢谢。你好，这是哪一首歌啊？我手机里面有听过，来，你跟我一起吗？我是那。
你献上这把小雨伞。情人，一定要有一支小伞。谢谢。好，其实这个语言还可以啦，真的还可以。那呢，希望大家真的有带语句的，我们就把它听起来，不要感冒了，好不好？如果有感冒的朋友，泡一下温泉，绝对让你精神百倍。接着下来呢，带来最后一首歌，这一首歌呢叫做《天涯都在水里》，送给你们，谢谢。兄弟。
进入梦境的时候，一定会怀念着父开思念的声音。谢谢，再给我们掌声！谢谢。